白雅妍离开 JYP 14日合约到期，16日下午歌手白雅妍通过个人 ins 写道再见，同时上传 JYP 办公楼外观的照片。同时 JYP 通过官网表示，我社旗下的艺人白雅妍与白艺林与我社的合约分别于8月30日、9月14日到期结束，为两位未来的发展真心的应援，希望小姐姐在未来有更好的发展。